太后，不好了！什么事慌慌张张？14爷那边传来消息，说是14爷也感染了痘疹。什么？现在什么情况了？14爷那边的住所已经封宫，所有接触过14爷的奴才也全部强制隔离了，是叶锦姑娘下的命令。如今叶锦姑娘正留在14爷身边，亲自照料王爷。叶锦做得好啊！现在当务之急是不能让天花扩散。叶锦会医术，14那边有叶锦照顾，哀家放心。传哀家懿旨，让太医们全部进宫。是。萧贵人有心了，王爷，今天你有口福啦。王爷，王爷，怎么这么烫？福公公，取盆冷水过来。这，王爷，我痒的受不了。好，我知道，坚持一下。福公公，抓住王爷的手。哎，坚持一下，王爷。哎，王爷，痒！王爷得罪了，去取根绳子过来。这，痒！抓着王爷手。不行，还是得去太医院，再去取一个止痒的方子。别走，留下来陪伴我说说话。说什么？就说你家乡的故事。我的家乡，我的家乡无趣的很。那就说你家乡的那个男朋友。王爷还记得这个人呐？好，也不是不能说，他叫安景瑜，而且模样呢是1等1的俊冷潇洒。就这样，他一炮而红，靠最后一场演唱会奠定了他第1乐师的位置。他从无名小卒变成了第1乐师的故事，确实很厉害。但是你说他出名靠团宗，其他靠音宗是什么意思？这些话本王都听不太懂。没听过正常，是我家乡的土话，听不懂也正常。你们家乡的话真奇怪，比《山海经》还怪。后面你说的粉圈、打头、应援又是什么意思啊？他出圈是靠一部剧，剧是什么？他的哭戏很糟糕，但靠颜值出圈，这个出圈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圈都不是，因为我刚刚太困了，困得我都胡言乱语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你的胡言乱语总能自圆其说。王爷，烧已经退了，天色不早了，赶紧睡吧。王爷醒了。王爷感觉
王爷，你的脸。我的脸。痘疹都退了，不过数日，竟然痊愈了。不对，不应该这么快的。什么不对？如果是天花的话，不应该这么快就痊愈了。你的症状更像是水痘，民间又称水花。虽然出痘症状跟天花相似，但是毒性很轻，7天左右就可以痊愈了。那意思是，本王死不了了。死不了。如果真是这样，大有文章可做了。贵人安好，妹妹珍重。这是叶瑾的笔记。天花一事乃兰贵妃设局，她借此事令端妃失宠。此事之后，她必会独掌后宫，皇后之位与她只有一步之遥。她为人跋扈，若真得势，后宫必定日子难过。我有一计，能助姐姐借势而起，与她分庭抗礼。但此计需赌，成则飞升，败则粉身。不知姐姐可愿一试？这一笔要用力一些。好嘞，今天教的这几个字都学会了吗？然后我给你背首诗吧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意恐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湖州知府云天赐，身为朝廷命官，暗通武王，图谋不轨，证据确凿，即日革职查办，抄家问斩。钦此。我这一生对皇上忠心耿耿，从未有二心。你们这是血口喷人，诬陷忠良！大胆！来人，拿下！老爷，夫人，我跟你们拼了！父亲蒙冤，母亲惨死，罪魁祸首便是兰氏一族。谁都可以做皇后，唯独兰贵妃不可为后。我本就是带着一条命进宫的，何惧一时？若你愿赌，便按照我教你的方法去做，切记谨慎，不要让人抓住把柄。听说城外难民都已妥善安置，城中疫情减缓，
如今宫里只剩下端妃和14，并无欣然病例。如今他们都已无大碍，总算是熬过去了。多亏了你献上那药方，臣妾不敢居功，全靠皇上运筹帷幄。禀皇上，贵妃娘娘，端妃宫中来人说，端妃娘娘情绪激动，动了胎气。可传了太医？已传了太医，只是听宫女们说，端妃脾气很大，宫人们都很害怕。听说孕妇最忌情绪不稳了。朕先去看看她。你哥哥做是什么东西？你哥哥的趋炎附势，本宫协理6宫之事，这些东西哪一个不是先经着本宫挑选的？如今他协理6宫，竟然处处给本宫穿小鞋！皇上，皇上，你可算来了，一定要给臣妾做主啊！悍妇！皇上。四喜，你来回走做什么？吵得朕心烦。皇上，是臣妾。惠贵人。臣妾许久未见到皇上，心中想念，便想着熬些补汤来为皇上宽心。皇上，您这手怎么受伤了？无碍，小伤而已。虽说是小伤，但也伤在龙体啊。四喜公公，劳烦您拿些伤药过来。这……皇上近日忧心山东之事吧？灾情本早已平定，却有人贪墨赈粮，激起民愤，眼下已有数处哗变。竟有此事？听说主事的是端妃之父，他一向谨慎，怎会出此纰漏？此事尚无定论，朕不愿妄下判断。皇上，来喝碗汤吧。皇上，皇上好像出痘了，这给朕把镜子拿来。妾身方才涂了药，再忍一忍，很快就不痒了。你怎么不蒙上面纱？万一被朕传染。说是能与皇上共苦，也算是臣妾的福气。
药煎好了，请皇上服下吧。臣妾来吧。甘草加的多，一点也不苦。朕这一病，倒是看清了人心。惠贵人，你有心了。妾身不过是鲁莽了些，其他姐妹也对皇上忠心一片，只不过不敢打搅皇上休息。惠贵人真是个醇厚之人。妾身只盼皇上能安心养病。只不过，臣妾觉得这场斗争来得蹊跷。哦，何出此言？端妃娘娘因养胎足不出户，却偏偏是第一个感染斗症的，这事儿未免也太巧了。端妃娘娘说她感染天花，乃是兰妃摄取，因此一直咒骂兰妃娘娘。司机，奴才在，给朕彻查此事。这。为何？皇上为何突然要彻查斗症源头？前清宫传来的消息说，皇上染上了斗症，每日痛苦难熬，难免多思所想，觉得斗症流入后宫一事疑点重重。此事虽然我们做得干净，可若严查，难保没有疏漏。只有死人才会永远保密。你去一趟，该消失的人，就让他永远消失。可端妃曾指名道姓的指证过我们，当时太后和皇上只以为她因憎恨贵妃娘娘才胡乱诬告，万一人死了，岂不是我们嫌疑更大？管不了那么多了。如果证据落到他们手里，本宫就全完了。如果他们没有证据，就算他们怀疑本宫，也奈何不了本宫。哼，你赶紧去将此事办妥。算算时间，兰贵妃那边应该要行动了。王爷，我想请您帮个忙。坐下。靠近一点。可以。我都没说什么呢，你就答应这么痛快？那我要是让你去杀个人呢？这是本王的令牌，本王的手下任你差遣。不用，我只是想让您帮我救个人。可以。谢谢王爷。诸位大人可有讨论出什么章程来？皇上这病到底该如何用药？回惠贵人，这几日臣等仔细观察了皇上的病情，觉得甚是蹊跷，
结合之前端妃娘娘和14王爷的病程，臣等觉得皇上的病并非痘症，不是痘症，又是什么？是类似痘症的另一种病，民间称水花。此病一般能自愈，等烧退了，皇上自然会好起来。臣等已经给皇上开了退烧药，等药煎好便可服用。水花，他果然料事如神，什么都在他意料之中。你要本王替你救的人，本王已经救了。谢谢王爷。本王的人赶到时，他都已经快不行了。你果真料事如神。凑巧，凑巧而已。过来跟本王用膳。好。今日这碗膳如何？很丰盛。和往日可有什么不一样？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今日这糖宝、蒸糕，还有这芙蓉虾，可都不是宫里的菜哦，外面酒楼的？不是，这3样美食啊，是芙蓉镇的特色美食，本王的手下刚刚带回的。芙蓉镇，你手下人真好，出差还回来给你带特产。你不知道芙蓉镇在哪儿？不知道啊。哎，那你知道沈大柱这个人吗？也不知道啊。哦，怎么啦？问这个做什么？没事儿，不知道就不知道吧，随便问问。哦，王爷请。14爷如何？不出所料，他根本不是叶锦。王爷，你已经试探过了。芙蓉镇是叶锦的家乡，沈大柱是叶锦的父亲。可本王跟他提起芙蓉镇和沈大柱的时候，他毫无反应。坏了，马甲掉了，这该怎么解释？谁？哎呀，是我。放手！哎呀，头。下去吧，此事交给本王处理。轻点。其实我是个孤女，被我吃绝户的叔叔卖进了青楼。当时我拼命的跑了出来，但是我没有钱，差点饿死。幸好遇到了选宫女的队伍，那个太监救了我。真正的叶锦已经病死了，他怕担责，就让我顶叶锦的名。王爷，我进皇宫纯粹是为了活命。我不可能去刺杀皇上，而且我对太后和王爷没有任何不利。希望王爷高抬贵手，放过我吧。其实你是不是叶锦，本王并不在意。那王爷这是？本王只是为了证明自己的猜测。什么猜测？你还记得本王给你讲过当朝国师的故事吗？记得。那你知道他的下场吗？不知道，这段小说里没写呀。皇阿玛登基之后，他被群臣弹劾，他承担了皇阿玛登基路上所有的罪孽，最后他被以妖人的身份处以极刑。啊！天哪！你所有的卷宗，本王都已经销毁，叶锦的父母也都安排妥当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叶锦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我记住了。我自己来，谢谢王爷。皇上，皇上。什么时辰了？
怎么天都黑了？已经有时了。太医说您高烧才退，不能再睡，得醒过来动动气血。你这奴才怎么在这里？朕不是让你去彻查斗争源头之事了吗？回皇上，奴才已经查清了。皇上，先喝药吧。您这几日高烧昏睡，身子要紧，先喝了药啊，再听也不迟。思熙，你先说着，朕听着就行。可皇上，这惠贵人不必回避，你说便是。是，奴才顺着线索追查，最终查到了内务府总管的李大监。可李大监不在宫中，奴才便派人出去寻他。至于在今朝找到了他的私宅，那个不是寻常奴才住的地方，而是2品大员才能住的大宅。奴才正打算请他回宫，谁想半路有人要暗杀他，他吓破了胆，一听是皇上传召，不等用刑就立马全招了。端妃之事却是人为，而幕后的主谋是兰贵妃。毒妇，狠毒至此！朕要褫夺她的封号，废了她的贵妃之位。思熙传旨。皇上，此事太后也知情，太后的意思是家丑不可外扬，此事处理的不可太过高调。皇上，切莫动气，当心气坏了身子。传旨。兰贵妃性格跋扈，骄纵无礼，藐视皇权，逼宫反省3个月。那个李大监胆大包天，行凶谋害皇嗣，罔顾王命，战力绝。奴才领旨。四喜公公，您怎么来了？啊，许是我落下了什么东西？可不是，惠贵人，这是落下了天大的恩赏。惠贵人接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贵人钮祜禄氏之惠，德才兼备，勤勉柔顺，雍和翠纯，性行温良，甚为朕心。滋养承皇太后慈谕，册封为嫔，钦此。那奴才便向惠嫔娘娘道喜了。从此，这娘娘不只是小主，便是这真正的一宫之主了。娘娘客气了，这不折煞奴才吗？往后还要仰仗四喜公公多多关照。公公若是不收，便是和我见外了。那奴才便谢过娘娘了。本宫近来肚子愈发沉了，一阵阵的下坠。本宫真是懒得再动弹了。就是这样，才需要出来走一走，这样等到临盆的时候就不会太遭罪。昨夜，本宫做梦梦到额娘了。那是老夫人在惦念娘娘呢。奴婢这就去慈宁宫禀太后，求太后让老夫人进宫陪您说话，说不准能开恩，让她多留几天。可惜了，本宫父兄都不在京中，也不知道他们差事办得如何。再过1、2个月，本宫腹中的小皇子就该临盆了，也不知他们能否赶回。一定能。哎，娘娘，您看那边的花开得多好，咱们去看看。
端妃娘娘真是可怜。是啊，她还不知道她父兄的事儿吧？真儿姐姐一向是报喜不报忧的，端妃的父兄一向清廉，这回怕不是被人陷害了。就算是冤枉，那又如何呢？听说为平民愤，朝廷可是当众处决了他们，尸首都被灾民哄抢，连个全尸都没剩下。还有人说，处决他们的是贵妃哥哥旧部。你说这件事儿，会不会就是贵妃手艺的？娘娘！这马上就要临盆了，怎么会突然就动了胎气呢？怎么不叫了？这屋子里怎么突然没声音了？哎呀，皇上，你不要过于紧张，他也许只是昏厥了。皇上太后，微臣尽力了。情况如何？端妃娘娘早产，是个男胎，出来时已经窒息，没能救活。端妃呢？端妃如何了？端妃娘娘失血过多，又伤心过度，微臣已经尽力施救了，却无力回天呐。皇上，是端妃娘娘轰了。那2个宫女呢？已经畏罪自尽了。端妃妹妹，本宫送你一程。小说里，端妃最终也是因为家族超长而死，但那应该是很往后的事情了。我刻意激化后宫矛盾，本来想一起扳倒端妃跟兰贵妃，但是没想到兰贵妃使这么一出毒计，提前害死她。我不杀伯仁，伯仁却因我而死。是你害我。一姐，不怕，不怕。叶姐，幻觉，幻觉，
我假的，都是假的，这只是一个幻境而已，小说世界的幻境。沈招娣啊，沈招娣，千万不要被幻想中的美色所诱惑。兹尔威武将军之女，佟家氏宝珠，笃生明族，聪慧贤德，品性端雅，滋养成皇太后慈玉，册封尔为德品钦此。娘娘，佟家氏确实是今日入宫了，封的是嫔位，给的封号是德品。好一个德品！本宫费了那么大力气才斗垮端妃这个禁地，没想到最后却是为她做了嫁衣。走了一个端妃，又来了一个德品，据说是皇太后钦点的。哼，入宫就封嫔，这是从未有过的事儿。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还没看明白吗？这是培养皇后候选人呢。那老东西压根儿就没想过让本宫做皇后。皇太后毕竟年纪大了，这德嫔以后能不能成气候，能不能坐上皇后，最终也不是她说了算。德嫔那边，我们要做些手脚吗？端妃之事已令皇上和太后对本宫心生芥蒂，暂时不宜多收事端。不过，倒是可以先安插几个奴才去她宫里。这件事情，你亲自去安排。是。哼。14王爷，14王爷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拜见德嫔娘娘。14爷似乎对我的出现一点也不吃惊。皇上的圣旨已昭告天下，无人不知。昔日王爷以腿瘸为由逃避婚约，如今看来，王爷的双腿已是无碍。娘娘，太后还在等着我们，可别迟到了。走吧。恭送娘娘。娘娘如今的身份与往日不同，一言一行皆有无数人注目。此番若被他人看到眼里，也不知会发生多少是非。还请娘娘以后谨言慎行。今日就让我再放纵一次，就当是祭奠我的过去。奴婢瞧着，那14爷对娘娘既无心又无情。娘娘当初没有嫁给他，未必不是件好事。他是我整个少女时期的梦，终究是意难平。可人不能总活在过去。您既已答应了老爷入宫，就更应该认清楚现实。否则，一旦有所差池，倒霉的不是您自个儿，而是整个佟家氏家族。同样都是做宫女的，怎么我们这么命苦啊？
如今叶瑾和十四爷同吃同住，十四爷还亲口承诺给了名分，这以后一出宫便是侧福晋，而我们两个至今还在做粗使宫女。哎呀，是呀，我们与叶瑾同时入宫，可现在呢，混的可真是天差地别。喂，你们两个，奴婢见过德嫔娘娘。本宫刚听到你们说到什么叶瑾、十四爷，你们刚刚在聊什么？我们只是随便闲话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起来吧，你们不用害怕。本宫瞧着你们两个甚是伶俐，做洒扫宫女有点太屈才了，以后来殿内伺候吧。奴婢多谢德嫔娘娘。月珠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德嫔娘娘想念你做的点心，特意求到太后那儿，想要你做点心的方子。太后拗不过她，答应让你去她宫里教她做点心。如果你实在不想去，我也可以去回太后。无妨，我去准备下食材，即刻便过去。该来的总会来，躲得过初一未必躲得过15，不如见招拆招。我们德嫔娘娘要吃你做的苹果糕，限你在半个时辰之内做好。半个时辰，至少得给我2个粗使宫女烧火揉面吧？没有，我们娘娘才刚进宫，宫中的事务还未安排妥当，哪有人安排给你？你们俩不是人吗？你们2个既然这么闲，就留下来给我烧火吧。我们如今可不是粗使宫女，是在德嫔娘娘殿内伺候的2等宫女。就是，你自己先忙着吧，半个时辰之后我们再来取糕点。哼。娘娘，点心做好了。糖放多了，让她重新做。是。娘娘，叶瑾姑娘又重新做了一份。淡了，重做。德嫔娘娘说了，寡淡无味。好，我再做一锅。要是这次再做不好，再做不好就再做一锅。德嫔娘娘有的是耐心，你在这儿挑什么假？你什么你？闲的？来，给我生火，过来。哎，你想得美！还不走？真蠢。太油了，太干。
太软了，太硬。这个颜色，本宫不太喜欢。这个花纹，本宫也不喜欢。形状不太好，太凉了。本宫都说了，娘娘说了，这次点心火候似乎不够，劳烦叶锦姑娘再做一次。没有面粉了，那我们可不管，反正半个时辰之后我们再来取糕点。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看来德彬娘娘是故意为难我。就算是故意为难你，你又能如何呢？住口！春桃姐姐，胡说八道，在此败坏娘娘名声。春桃姐姐，叶简姑娘，今日您受累了，我们娘娘很是过意不去，请您先回去休息吧。这两位姐姐，先是在兰贵妃那儿伺候，现在又能在德彬娘娘那儿伺候，这宫里的门路颇多呀。春桃姐姐，你需要听她胡说。我们也只是贵妃宫里的粗使丫鬟。就是，我们之前有旧怨，她就是故意挑拨。哎。王爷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去做了会儿糕点。这糕点又不是第一次做，怎么这次弄成这样？人有失手，马有失蹄。王爷，我太累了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王爷，奴才问清楚了，是德嫔娘娘竟然招了叶锦姑娘过去，说是喜欢吃叶锦姑娘做的点心，想让叶锦姑娘亲自教她做。知道了，下去。这。我以后要是德嫔召见，不必再去。唉，我就是一个小小宫女，怎敢违抗德嫔娘娘的旨意？这是本王与她的恩怨，本王自己回去说。王爷，您私下跟皇上的妃嫔相见，是怕皇上对您的猜忌还不够吗？皇兄对我的猜忌，给贵妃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你在她宫里过得如何呀？娘娘，奴婢虽身在德嫔宫，可心却在娘娘这儿。本宫知道你的忠心，等此事一了，本宫身边一等宫女的位置便是你们的。谢娘娘。娘娘，外面虽然都说德嫔得宠，可皇上宠幸她的次数屈指可数，而且即便来了，两人相处也是淡淡的。哦，奴婢侍奉德嫔午睡时，曾亲耳听到她梦中低唤14爷。想不到，他竟是个痴情的种子。只是痴情人，何必入宫啊？
德平进宫已经多日，听闻皇上对他颇为冷淡。额娘不是不知道，他从一开始就对朕无意。他心里装的是14，这何必去讨好一个心不在朕身上的人？额娘明白，额娘也不是偏疼他，他是他父亲威武大将军亲自送来的。可是皇上，你要知道，兰家在前朝势头太大，兰世恒在边关手握重兵，兰贵妃在后宫专宠独大，难免滋生不安呐。哀家只是借他平衡一下。孩儿明白这个理，只是理归理，心归心。他既无意，朕便不勉强他，朕会护着他的颜面，不至于让人笑话。如今皇上每次来后宫，10有8九都会去我那儿坐，就算是不留宿，也会陪我用膳说说话。可我这心里啊，总觉得不安稳。这皇上待你是有几分真心的。帝王之心，最是难测。那兰贵妃犯下如此大错，皇上却仅仅将她禁足。说她复仇，第一个清算的人便是我。还有那德嫔，她一入宫便是嫔位，看她的眼神，也不是好相与的主。说是我，妹妹为何如此看我呀？我记忆中的慧姐姐一向稳重冷静，进退有度，只是很少见你有如此焦虑猜忌的时候。我近日确实是太心急了，我只是想早日替父亲平冤。其实不用着急，皇上对兰贵妃已生厌恶之心，只是忌惮她的父兄。至于德嫔，她心中没有皇上，哪怕是站在高位，皇上也不会把她放在心上。看来那些传言都是真的。什么传言？我刚在御花园听到几个小宫女在八卦，说是德嫔心里还惦记着14爷，进宫也是为了离14爷近些。如今在宫里日日惦记着14爷，不愿与皇上同房。传播此流言者甚是恶毒，这是要置德嫔和14爷于死地。没错，此话若是传到皇上耳朵里，不仅德嫔会倒霉，连14爷都会受到牵连。那你可要通知14爷早做防备。暂时不用，此事的关键并不是14爷，而是德嫔。德嫔可不是善茬，她可比端妃聪明多了，她应该知道如何应对。请太后娘娘为宝珠做主。你这孩子，起来说话。臣妾虽与14爷曾议过亲，那已是过往之事。太后也知道，我们2人之间清清白白。如今臣妾既已入宫，便是皇上的人，自然该一心一意侍奉皇上。可臣妾不知哪里得罪了人，竟被人传出恶毒流言，说我心中尚还惦记着14爷。这话一传，是要将臣妾逼上死路啊！太后娘娘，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事到如今，有些话哀家不得不说。这流言之所以四起，与你自身脱不了干系。太后，妾是……先别急着分辨，哀家没说你真的做了什么，但是你心里如何想的，哀家一清二楚。你既已进了宫，就是皇妃，就该断了之前那些念想。这后宫从来不是避世之所，你想活得好，就该立起来。你自己立不起来，没有人帮得了你，哀家也帮不了你。好了，这流言，哀家会查会处置，但是你是不是也该吃一堑长一智？回去之后好好想想，该如何做才能保全自己，保住家族的荣誉。是，宝珠受教了。